哎，请问伟忠哥骂你是会骂到脏字吗？很少。那你有被骂哭过吗？我有一次有哭，我只哭过一次。谢谢阿咪老师。阿咪也在看好戏，大家这一集都是来看好戏。杨千霈说他的演艺圈的每一件事情，第一个找他都是王伟忠，所以我就觉得怪。而且他不是他旗下的艺人呢。所以嘛，你看。我不要坐那边，干嘛讲话讲不过人家你就打人了？哎呦，那他有你的手机号码吗？文文有啊，那他会传简讯吗？伟忠哥重要的时候他才会传简讯，比方说，比如说他觉得你的表现还不错啊，或是阿咪快要被 fire 了。陕北高原我有一个节目，以后赶羊的时候就听到很多音乐。他们的那个真的会打架的人，他们真的是很会打，你根本抓不到那个，因为他们永远都是持拳。那我们这种不会的，我们都是这样敲，没力。你这样敲绝对没力的，他一定都是这样出去，这样出去，然后。好玩哦！老师很厉害，很优秀。他有在阿咪看节目。出品必有佳作。常常在画画的时候啊，我就会自己会对话嘛。那有时候很难过，我就说啊，为什么我这么尴尬，长得这么尴尬？然后就是几岁阿咪他可以自己这样讲，你不可以同意啊。几岁那是几年前？没有，就是前不久前，我是飞哥的1倍半，是潘若迪的2倍。那我就开始检讨我自己，说我的感情路不顺，是不是来自于我的外在？对呀。你的感情路不顺吗？照片，我跟你讲，他以前当过中嫂，哎，什么？真的假的？没有啦。有啊，你以前不是跟小钟哥传过绯闻？百战大胜利的时候，他们不是唱歌什么的？哦，宪哥，还自己爆料。哦，是宪哥。那时候我是新人。没出息。你竟然有传吴宗宪的对象，吓死我！霍乃馨当初要跟你结婚的时候，有跟你讲说他们家的长辈们好对付吗？因为他只是说他爸很严肃了，那我有心理准备，因为我看过他爸爸是教会很知名的一位长老，是长得非常的严肃，而且就是头发全白嘛，然后非常有威严。其实那一次，我相信他爸爸对我的印象并不好 ，OK， 因为他觉得说，哎，他女儿那么漂亮，又台大毕业，然后又是一个明星，干嘛要嫁给一个年纪不小的？然后哪里啦？你也不要加入名声。那个汉典把情书拿给我，不然念出我重要的东西。把名字挡住哈。对，遮住上面哦。遮住了，遮住了，上最下面要遮住哦。idea 是指构想或者是主意嘛，对灵感不等于年龄。他是说无限的想法不等于年龄。他的花样比较多，所以他虽然年纪，就是鬼灵精他依然有点青春少女的头脑，对。我跟你讲，少女你要想，他比我小大概10岁吧。还有一行是我，10岁的阿咪要帮你出专辑嘞，对，帮你选好10首歌。阿咪，我爱你哈。这个歌是新我今天赢你了吧？你因为你高度。还有你也是，每次你都这样，阴魂不散。我去什么节目啊？我只要听到这歌，就说完蛋，阿咪就在那里了。你都跟着我，而且我做梦都梦到这声音，我受不了了，你知道吗？阿咪怎么知道这首歌对你有我不威胁？知道他发明的，这首歌发明的。你跟小钟的那首《定情曲》是不是？定情还是分手不知道。总之就是这首歌，他就，我没有办法，而且每次这歌，你看现在来音乐来，比如说我们在聊天，好开心哦，对不对？我就突然间又是这个场景，我就站在这个地方，然后小钟就在那边背着我，然后我就记得我要这样，然后我这样我不知道怎么办，然后你就过来抱我，我就一直停在那个状况中，我没有办法，你知道吗？就这样，每次都这样。你说这首歌会一直把你拉回当时的情境中。我上去上别的节目，我们聊天聊得好开心，抬头音乐一来，我就接不下话了，我就一直看到这个，我就然后小孩子来抱我，然后就这样一直这样重复，我一直重复那个情节，我没有办法哎。平常有男友吗？消耗会就说大。之前有男友的时候啊，那你可能想吃东西，可看到他你就忘了嘛。那现在不是到了定时就说该吃了，你知道吗？没事做。不要这样。差不多到了
10点半、11点我就开始蠢欲动了，我一定会买什么？买鱿鱼羹，鱿鱼羹米粉，对，我就买好，我还不会吃。买了之后备用。对，因为你要想等下2、3点的事情，你要未雨绸缪。你知道这个时候差不多2点半左右，绝对不能到3点太晚了，就觉得说要不要吃？不吃的话就等到明天。可是我是不吃隔夜菜的，那要么就一鼓作气把它吃掉。所以我昨天犹豫了半天，犹豫到2点50几分凌晨，鱿鱼羹拿吃了。鱿鱼羹拿出来，对，鱿鱼羹拿出来，你去厨房去，把这锅子打煮料吧。我真受不了那一锅，你知道吗？然后很烫，就把它有没有摇滚演唱会的？就把它拿到我的那个饭厅那个桌子跟电视机前面，就这样把它吃完。请教，所以你说，我觉得应该请你代言某一种食物，哎，就吃还会给你快乐吗？当然啊。没有男人是靠吃，所以你饥饿的是心灵嘛？对，其实所以我才说，因为没有男朋友，所以等于是定点的时候，时间突然觉得空虚了，就往外。真的，还好你不会胖啊，真的，你真的很空虚。我们还是会努力帮你找男伴啊。对，希望好啦，你就是还是可以努力一下。好可怜。所以，可是你抱着天心的时候，会有感觉到中文里说这种软玉温香的感觉。会有脑子有一半是那4个字，有一半。那一半就会一直在享受这件事吗？那一半其实时间不长哎，因为另外一半的攻击力道很强，很快就把它给拉过去。真的吗？你是想说谁？不是我，没有音响，不要介意。因为我们综艺节目有那专门弹 keyboard 的同事，他会制造一些音响。他叫阿咪。男生叫阿咪。以前拍戏是收工，我可能会顺道载他，然后后来就是戏拍完杀青了，那我们还会一起出去玩，我就会开车。杀青后还一起出去玩，就是你的不对了。这就是我的不对。哪有对或不好，对？他有没有单独去你家看过 DVD？没有。好，那你送他回家的时候，他在下车前会怎么谢谢你？你要问他，有亲一下吗？没有。不是，因为我怕就是亲了之后我就会到他家去了，所以可是就是会装可爱，然后再传简讯。你心里是真的暗藏着想要有一天拥有他，对不对？我一直觉得我现在已经拥有了大概2/3了。阿咪，谢谢你，谢谢。喜欢这个乐队老师。我觉得阿咪老师到这一刻才清醒过来。他生气了，他 EQ 很高的平常。高台峰他女友是哪一个圈子的？哪一个圈子？就是一个普通人。玻璃圈是什么？是空姐吗？不是，你不要往那个方向想。银行界的？没有，我们怎么会跟银行界在一起啊？服装店的。哎，对，以前呢？是漂亮的吗？漂亮啊。甜美。多久了？而且啊，多久了？多久了？对啊，交往多久了？交往蛮一阵子。有2年吗？差不多。这是爱之船的音乐吗？这是航空公司吧？服装界，不是，对啊。2年吗？对，超过了，差不多。就是这个女的了，是不是要定下来？我觉得应该是吧，因为她现在对于快乐的定义让我觉得非常的压抑。怎么说？你现在整个人是这种对不对？迎向新的人生。你如果说你喜欢什么东西，你也知道可能人家会送给你。如果他在上面附加清楚的说明说，我就算收了你的礼物，我也绝对不会跟你做任何事情。所以你要送我的话，你要有心理准备，就是你就是白白的送我。他如果加了这段话，而对方依然要送他，我们就得认了，对不对？对，就会除罪化，就没话讲。那就没有，那就除罪化。可他们送我，他们都知道是不可能的。所以你每次不是，那是你一厢情愿的认为他们不可能。不是，他搞不好认为送10次总会中1次嘛。是啊，送了10次东西你再不出来，老子就把你腿打断了哦。就看我留言留在上面了，对不对？因为送东西给别人的人也不能一厢情愿的认为他送东西他就要跟他怎么样吧？是啊。我们今天 Keyboard 老师有点想送他东西。你有交往过离婚的吗？没有。可是你会排斥吗？我不排斥啊。
若雅排斥吗？可以离婚，但是不要有小孩比较好。如果小孩已经很大，不需要你照顾了呢？可是因为我之前有过这样的状况 ，OK， 然后我把他的小孩当自己的小孩一样照顾，可是还是会有很多就是没有办法想象的问题。那个小朋友大概是婴儿吗？不是，是小10岁左右吗？差不多。所以那个年龄的小孩，你觉得就算是？我是还好，我是非常的不是要哭了吧你？没有，你吞进去了就是了。没有，就是其实我是很爱屋及乌，就是觉得爱他呀，爱他的。在伤心啊，林若雅。为什么？这还在进行中吗？没有啦，很久了。你在想念那段感情是不是？没有，因为当时其实因为那样子的氛围。一天，有一起吗？今天我可以去什么？离婚男士的交往。我的唯一一个我不能聊的话题耶。没有吧？你爱就给我收费了。